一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朋友给我寄来了这个是仓鼠用的那种浴沙，洗澡用的。他跟我说这个东西混在泥里特别好玩，今天就来试一下。我还真不知道仓鼠还需要这个呢，触及我的知识盲区了，居然是白的，我还以为是那种土一样的东西，这感觉摸起来跟那个粉笔沫似的，手一半都白了。倒入胶水，我把这个瓶子剪开了，不能浪费一滴，加入那么纯甘油，装饰一下，搅拌一下。好，搅拌至丝绸般顺滑，加入澄清水，好像牛奶泡的麦片啊，怎么回事？哦，这个手感哇，很像和面团还没混匀的时候那个手感，看来得好一阵拉筋了，咱们跳过吧。过了很多天，我都快忘了这茬的时候，这个东西它不消泡，你们知道吧？这都放了1星期了，一点没变，而且它变硬了不少。这是发生了什么神奇的化学反应吗？极致的磨砂质感，触摸起来手感非常的粗糙，像是在摸谁的后脚跟儿。这份泥掂量起来非常的沉，比普通的泥要沉很多，可能砂质的密度跟胶水的密度不一样。拉布完全劈叉，不带一点犹豫。扎泡完全无声，非常沉默。只是看起来的话，那挺像雪糕泥的，可是它一点都不好玩。玩了一会儿更难拉了。咦？不过这一坨，如果当成一个砖头抛出去的话，应该会造成物理伤害。说我呀，今天被人骗了呀。